我叫吴邪，我爷爷是新中国成立前有名的盗墓贼，他有一本神秘的笔记本，这本笔记本就叫做《盗墓笔记》。三叔，有次外出后，他就再也没回来。我想，他可能已经死了。三叔，南京鼓楼东北极阁气象博物馆221储物柜。南海洛云国的国君就是南海王，其国人长着7只耳朵，据说可以听懂雷公的话，所以就知道了好多上天的秘密。他在听雷，他在听雷。整个考古队就你三叔最后失踪了。你三叔自己一个人去了雷城，结果也死在了路上。不可能，我三叔不是这样的人。三叔，如果说我还有什么事情没有完成的话，那就是找到你，我想死而无憾。我可能永远都出不去，这个死藏区太大了，我找不到出路。我在这儿已经待了3年了。看来听雷的源头应该就是在这里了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都要去一趟死藏区。其实关于死藏区有一个传说，抗日战争时期，石一仓还在上几任管辖者张启山、张大佛爷的管辖之下。当时双方交战，人数相差10倍不止，所有人都觉得我方一定会战败，战争打得特别激烈，眼看日本兵就要攻克了。关键时候，张大佛爷把那群装备精良的日本兵引进了11仓的死藏区。张大佛爷在里面设计了重重机关，日本兵全军覆没。而且，我听去过死藏区存货的仓员说，现在那个地方还有日本兵的惨叫声，还有恶鬼作祟的声音，所以大家根本都不敢去那里，放假后就赶紧走了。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我反而就更得去了。为什么？我三叔他当年呢，是被人胁迫进入死藏区的，而他在死藏区留下了非常重要的线索，所以只有下去了才能知道真相，才能知道谁在胁迫他。一般隐藏秘密的地方，都会有一个像这样的传说，为了阻止别人去靠近真相。但是这个传说编的也太拙劣了吧？啊！马上就要闭仓了，我走了。那我也去。我也收到了短信，我去拿我的奖励。你讲什么理啊？凑什么热闹？那没有我你也进不去。
为什么呀？从赣洋仓到下一个仓库的通道口在水底，可是呢，这个入口被库存的货物给挡住了。想要进入排水口，必须要把那些货物移开。可是水下的货箱上面都有一个传感器，只要不是存取货物的时间，都会开启防御系统。一旦货物受到外力，不能保持平衡，就会开启机关。到时候这个水库就会立刻通入电流。每个货箱上面都有一盏灯，绿色代表安全，黄色代表已经触及安全区，红色代表触发机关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既要移动货物，还要保持它的平衡。这个我来想办法。出发。哎，等等我。跟上。这时候你的身材显示出优势了。开始吧。我们先用绳索穿过铁链，然后你去水下找几块盛货用的铅块。之后我们只需要用电焊把铁链给切断，然后铅块下沉的时候，就可以把固定货物的铁链给提起来。最后我们两个同时拉动货物，在保持水平的情况下，就可以把挤压在排水口的货箱给提起来。
怎么样，行不行？啊？还有触发器官，睡下不是持续动电。啊！你要是真死了怎么弄啊？你想让我欠你一辈子是吧？下次说什么，也不能让你再跟着我冒险。这只是为了防备警戒，怎么可能真的通电杀人？那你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？暴露了，我们就输了。我不想你输。就算电压不高，万一你在水里有个意外怎么办？在我们下水之前，我在心里打了一个赌。你赌什么？只要你活着，我就不会死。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啊！你这赌的是个什么逻辑啊？你现在没死，是因为你年轻，是因为我们运气好，跟我死不死有什么关系啊？反正我赢了。你脑子就是有病啊你！好了，不说了。现在11舱已经进入戒严状态，我们没有退路了，只能继续往前走。而且我们只有这一次机会，下次再想进来是绝对不可能的了。快走吧。好，这边。我把那个窗户让给你。这边还有个结果。捂住脸，什么？捂住脸。捂脸干什么呀？
十一仓是个很讲规矩的地方，只要脸没有被拍到，要死不承认是我们就行了。你们十一仓还有这种规矩呢？走吧。走。6号线，他们在通道区，K13杠8位置，K13杠8位置。你还有这个干什么呀？不动！快！他们在 K13杠8位置，通知其他仓的仓员在 M7通道包抄过去。这边。快！马上封死所有舱门！封死所有舱门！封死所有舱门！小三爷，一旦舱门被锁，我们就被封在通道里了。我们得快点。走！快！大东，你带2个人去这边，剩下的人跟我走。快，走走！站住！不站住！往哪儿跑？T08杠9，必须在T08杠9前截住他们！快，跟上！走，在前面！请求打开大门！请求打开大门！不要追了，停下！那个仓库不能进，我们进去就能抓到他们了。前面是死档区了，任何人都不可以踏入半步。这个坑应该就是死档区的入口，货物都是通过这个吊臂车运送下去的。看起来好深啊！你现在返回去，顶多就是被11仓降职。你要是继续跟着我，我没办法保证你的安全。我现在依然相信，只要你还活着，我就不会死。而且我也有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我先下去了。哎，快点啊！
现在干什么？这下面还有很深，三叔被存进来的比较早，应该还在下面。我们观察一下环境，整顿一下。好。小三爷。啊？那底下有光。把手电关了。那是求救信号。啊？你是谁？有没有人？有人吗？是谁在那儿？你在这等我，我去看你。哎，不行，不能去。我觉得那个求救信号奇奇怪怪的。确实奇奇怪怪的，但是你知道，我必须要下去看一眼。那我跟你一起去。哎，拿着。我们不能两个人都下去。如果我在下面遇到什么事情，你把我拉上来，行不行？我相信你。那你小心一点。知道了。有人吗？谁在那儿？谁在那儿？说话！哎，刚才是你发的求救信号吗？小贤，救救我！我卡住了。小贤，有人要杀我，他把我丢下来的，他要害咱们吴家。不对，你不应该在这儿，老二被算计了，快走！这下面的东西会要了你的命，走！快走！三叔，三叔，我带你出去。我带你出去！我走！把手给我！小心！小心！不行！小心！走吧，走。三叔，我找了你10次，我今天终于找到你了。我不会让你留在这儿的，我一定会带你出去的。跟我走，跟我走！来！
都没了啊！三叔！小白，小白，小白！三爷，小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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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走。没事吧？啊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们现在安全了吗？暂时应该安全了。哎，嗯。刚刚那什么东西啊？可能是一种蛊虫，一旦进入大脑，马上就会死掉。走，继续往前看看。你等等，怎么了？我刚刚昏迷的时候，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？说了。你说你突然饿了，想吃烧烤，然后你就点了4串烤大蒜，2串烤韭菜。我没说别的。别的？啊。说了。再加2串烤大腰子。你口味怎么这么重啊你？走了。等等我。
这些货物和上面的一样，都没有按照规律摆放。这个环境跟我在视频里看到三叔所在的环境感觉不太一样，应该还在更里面。走。小三爷，真的有鬼？你听。走这边。这些铃铛被铺挂在路中央，应该是人为设置的预警，就像猎物触碰到陷阱时，隐藏在暗处的猎人就会知道一样。小三爷，外面什么声音啊？可能是打雷了吧。小三爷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。死当区比我们想象要大得多。这个地方应该是张大佛爷在当年备战的时候扩容过的。难道死当区当年真的伏击过进来这里的日本兵吗？你听见了吗？什么声音啊？这声音不太对。我们走这条路，来。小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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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白。小三爷，声音好像是从那边传过来的。小三爷，
小白，小白，小三爷。 我在我爷爷的《盗墓笔记》里看到过很多关于张景山的记载，比如里面有过这么一段记载，说是在1933年，有一辆黑色的日本076号军车，在深夜驶入了城站。小三爷，小三爷，小三爷，不会吧？军列的全部车厢都被铁皮焊死，血水从车缝中不断的渗出来。 难道真的是小三爷说过的076号鬼车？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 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。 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？ 同的地点仰望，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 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蜷缩在风中，在无限的时空。 回
世界一切最后的呐喊，暴风吹。